这家三福面线在新竹科学园区可说是小有名气，是工程师的最爱。经过电视台的报道后，现在常常人满为患，一位难求。这家招牌面线就是蚵仔加大肠，但最特别的居然有牛肉口味。老板给配料一点都不小气，满满的蚵仔跟大肠让人不禁食指大动。大肠经过熬煮变得非常软嫩，蚵仔果粉保持蚵仔的鲜嫩 Q 弹。三福面线就是多加了鸭血，扎实绵密，让口味变得更多层次。加了牛肉，让整碗面线被丰富的材料挤到爆炸。加上香菜跟蒜泥，真是大满足啊！